声鼓励一下。掌声加尖叫！哦耶！哇，你好。其实我们知道啊，动力火车呢是在我们太平洋国际观光节的开幕就来了，对，所以是开场，还有闭幕、压轴，他们都到了。是，而且前面呢这1个小时的时间啊，都是由我们这个 Power Station 动力火车来负责的。对，香颖，你有什么问题要问这2个帅哥吗我？想问就是，你们啊，就是在这么冷的天，你想要尤秋兴的电话？不是，对不起，我的办不到，意思是说，谢谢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为什么就是这么冷的天，我们唱歌应该会锁喉，对不对？怎么还可以这么有爆发力呀？哎，对呀。对啊。为什么呢？有什么？因为我们是动力火车啊。哦，对。动力火车。真的。我跟你讲啦，刚刚哦，音乐声啊，这个 guitar 这样吹了哈，你的那个 vocal 夹在这个音乐里面，我们听得没有给它很清楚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要来测试一下18度那种东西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好不好？会不会？要测试一下啊，用唱的啊，不唱我们又问我很多问题哦。尤秋兴，好来，唱什么歌？唱那个，你们最忠孝东路走9遍。哎，是要只是唱而已。先起个 key， 我来起个 key 啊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好，高半个 key， 高半个 key。还是我来。你不要了，不要闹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好的，再下来换严志玲好不好？再高半个 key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哦耶！好，第3个换我们副县长。啊，不了，拍谁？这个歌不是副县长的歌。再换我们尤秋兴，要一直唱。嘿，忠孝东路走9遍。哇哦，这已经到哪一个 key 啦？已经是哪一个 key？ 升 F 对不对？我们直接来 G key。我怎么变成是我你啦，还有几秒？不是要跟你吗？只能再一遍哦。啊，那就直接升个 A key 了。直接升3个半音哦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有没有看到刚刚现唱的全部都是现场的哦？好，最后一句我们就来进我们的开场了，因为现在电视转播呢是还没有开始，我们还可以唱，等一下破音就啊来不及了。好啦。哇，太阳的故乡，太平洋国际观光节，刚刚动力火车带来精彩的3首歌曲，继续让我们现场嗨翻天，带来这首是《风光明媚》，掌声鼓励。掌声加尖叫！马路中间水，那儿风光明媚，那儿风光明媚，那儿风光明媚，唱不完的歌，刻不完的音乐，你就香烟都不会醉，摇摆不停的 country music， 那儿风光明媚。被山上的滋味，越有阴晴，潮起也有潮退，你也要试着去欣赏不完美的美，那儿风光明媚。
香烟都不会醉，摇摆不停地看水面是哪儿风光明媚，嘿嘿，哪儿风光明媚。既然如此，你就该抛弃负累，大啦啦的享受阳光下被晒伤的滋味，越用殷勤潮起也有潮退，你也要试着去欣赏不完美的美，哪儿风光明媚，看你怎么去追，哪儿风光明媚，看你怎么体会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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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嘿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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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世界名曲。谢谢，来，哇哦，抒情歌。哎呦而且，严志玲在偷喝水有没有？好，铁嗓也要喝水就对了。我们刚刚唱到哪里 ？A key， 口渴。我们刚刚唱到 A key， 对不对？对，是。错。哎，不要，我不要闹了。我是红孩儿，你是动力火车，嘿，不同团的。嘿，你再这样，我叫马国贤来唱哦。好 ，A key，A A key， key， 刚刚是邱心唱，现在换你唱。没有 A key 到 C key 3个半音呢，直接 C key。啊？你直接 C key。要不然呢？哇，好，你先唱，你先唱。哇，哎，有学过音乐都知道哦，直接跳3个半音哦。这条路走就变。严志玲，你如果开球有你的高音那么远，就很厉害啦。